各位热爱生存游戏的玩家们，请问你们在下场游玩生存游戏时，有使用过小枪肩挂的配置吗？啊？肩挂哦，哦，这很冷门诶，好像很少人在用诶。但是它有两种款式，一种是正统肩挂，啊，第二种是非正统肩挂。啊你？所以这次我要一次介绍两种枪挂。Yo man， 欢迎来到卡拉班生存游戏频道，我是阿耀。我们的枪挂系列企划终于要结束了，但一想到这一次要一次讲解两种款式的枪挂，就真的很不想动。给我动起来 ！A few moments later， 肩挂枪套在台湾生存游戏界中应该算是比较少玩家在使用的枪挂，但是它到底有多冷门呢？想要看到有玩家使用肩挂的几率。应该就跟你走在路上想要捡到1000块的几率一样不容易吧？不是没有玩家在使用，但就是不常见。但是到底为什么肩挂会这么冷门呢？想知道真相吗？嘿嘿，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吧。在接下来的影片里，我们会用一般生存游戏玩家的观点，搭配硬壳快速枪套分析各式枪挂在下场作战时的各种优缺点。以下纯属个人经验分享，给您当个参考，选出最适合自己的枪挂。优点一，机动性佳。使用肩挂，由于枪套都是架设在非惯用手腋下，因此在行进和跑步时不会阻碍步伐，也不易发出声响，能有效提升作战时的行进效率。优点二，口袋取物方便。穿戴肩挂不会遮住裤子口袋。取物非常方便。人呢？出法宝。2000 years later。What the fuck was that？蹦蹦哦！优点三，配置灵活。由于每个人的使用习惯都不同，有些玩家会使用硬壳枪套直接配置在背心非惯用手一侧，借此达到类似肩挂的效果。也有部分玩家在穿戴传统肩挂下场游戏时，只会搭配腰封或腰带使用，不穿戴背心。真正男人打生存是不穿背心，但这样的配置在遭受到敌人攻击时会很有感觉。啊，好痛！走走走！啊！安全起见，使用传统肩挂下场游戏时，建议还是要穿戴背心。尽管这样做会造成着装时的麻烦，甚至可能会影响枪支脱塞时的操作，但能减少身体被 BB 弹撞击时的皮肉伤。中了！优点是环境杂物干扰少，使用肩挂不易与环境周遭杂物碰撞或拉扯，非常适合用在空间狭小且杂物很多的作战环境。相反的，如果在空间狭小且杂物很多的作战环境，使用其他枪挂就会没有这么便利。优点五，穿戴方便。使用传统肩挂，若只搭配腰封或腰带使用，不穿戴背心，在着装上还算是便利。但最便利的肩挂着装配置，还是要将硬壳枪套直接架设在背心非惯用手一侧。缺点一，抽枪反应时间慢。
使用肩挂抽取小枪时，由于惯用手必须绕过胸前，与其他枪挂款式相比，这样的抽枪方式反应时间是最慢的。同时，玩家的手臂长度以及背心前方装备和身材胖瘦都有可能干扰抽取小枪的效率，并非所有玩家都适合使用。缺点二，抽枪不顺。由于常见的传统肩挂主要都是使用布套或皮革作为材料，因此在收回小枪时容易发生布套或皮革变形，干扰小枪收回，甚至会有枪套位移的疑虑。但如果是使用硬壳枪套架设在背心非惯用手一侧，模拟肩挂的配置就比较不会发生上述提到的问题。缺点三，抽枪姿势受限制。使用肩挂只能在蹲姿、仰卧两种姿势下直接抽取小枪，但肩挂无法在匍匐的姿势下直接抽取小枪。如果要在匍匐时抽取小枪，可以先用非惯用手推高上半身，再进行抽枪。由于肩挂是将枪套架设在非惯用手腋下，这使得佩戴人员在行动时，小枪是最不易受到环境杂物干扰。因此，在现实战场中，肩挂特别适合提供给装甲兵，或是需要在狭小空间作战的兵种使用。假如在狭小空间佩戴其他枪挂，小枪将会很容易碰撞且勾到环境周边物体，严重点甚至会有误触开关的风险。除此之外，肩挂还有一个特色，就是隐秘性。简单穿戴一件外套就能够掩饰肩挂的存在，因此在现实生活中，刑警、保镖等职务在执行时仍是佩戴肩挂，目的是为了在公众场合之下隐藏武器，不要引起民众恐慌。不过对于我们生存游戏玩家而言，肩挂的隐匿性实在没什么帮助，但如果你是专打草丛或丛林的玩家，肩挂不易受到环境影响的特性仍是你值得考虑使用的选择之一。希望您喜欢这次的影片，如果您有任何问题、建议或者是想法，欢迎在底下留言区留言，或者你也可以扫描荧幕右上方的 QR Code 加入卡达班台湾 LINE 的聊天群组与我们联系。我们也有脸书社团群组，详细连接网址请参阅影片下方资讯栏，也别忘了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我们会不定时地更新影片。感谢收看。They can't tell me why. Word, I don't even need no lies. Ayy, got my own little spy. Ayy, lure me in my eyes. Yeah, all your dreams gon' die. Word, same old day with the same old flow with the same.